去参加客家夏令营，一定要好好玩哦。好棒哦，一定很好玩。可是，我其实有一些害怕呀。我第一次要遇到这么多不认识的人呢。哎呦，是噻。彤彤姐姐，你说什么啊？是噻，就是客家话的不用担心啊。反正有老师会带着大家，你就放心去玩吧。猫猫，你可以先跟大家自我介绍啊，大家认识你之后就会跟你做朋友了。那彤彤姐姐可以再教我几句吗？好啊，你可以说“爱黑猫猫”或是“俺丢穷哈了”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爱黑猫猫，我是猫猫。也可以说“爱黑彤彤”，我是彤彤。俺丢穷哈了，就是说我们一起玩吧。俺丢穷哈了，我记住了。哎，猫猫，这是你的行李呀，好重哦！怎么都是玩具啊？那是俺丢穷哈了的时候要玩的。看来我得帮默默重新整理行李喽。是噻，不用担心。是噻，不用担心。迟到了，完蛋了，我快赶不上坐高铁去夏令营了啦！是噻，猫猫，不用担心啦。点点因为怕你睡过头，所以帮你把闹钟调早了1个小时了。爱黑猫猫，我是猫猫。爱黑猫猫，我是猫猫。俺丢穷哈了，我们一起玩吧。俺丢穷哈了，我们一起玩吧。爱黑猫猫，爱黑猫猫，彤彤姐姐，我讲的怎么样啊？不错哦，可以放心的去参加客家夏令营了。彤彤姐姐，我不在的时候会想你们呢，怎么办？我也会想你呀，没关系，等你回来，俺丢空哈了。是噻，爱黑彤彤，俺丢空哈了。3句客家话你都学起来了吗？阿库啦啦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张来了。